达杰、次丁和耕球曲鹏从小一起长大，是青海省玉树藏族自治州杂多县昂赛乡的牧民摄影师。他们的家乡有着中国雪豹之乡的美誉，也是三江源国家公园澜沧江源园区的核心区。年少时每日结伴放牧的三人从未想过，曾经紧握牧鞭的双手如今捧起单反相机，从牧民变身成为了专业的野生动物摄影师。3月26日，记者跟随这支牧民摄影小分队踏上了他们的扫山之路。傍晚时分是邂逅雪豹的最佳时间，三人背起相机准备去村庄后的山上碰碰运气。这是狐狸的粪便。穿一手的脚印。前几天刚来过吧。近年来来此邂逅雪豹的世界各地摄影师络绎不绝，热爱摄影的他们不断与摄影师们一起交流学习，从最初用普通数码变焦卡片机拍下放牧途中遇到的各种野生动物，到如今举着长焦镜头更加专业的拍摄雪豹育儿进食的珍贵画面。摄影也从他们三人的爱好变成了职业，不少摄影作品频频获奖，带来荣誉的同时也为他们带来了一部分收入。2019年我们拍小雪豹的时候，就是那边刚看到小雪豹的时候，就是小雪豹那个没有张开眼睛了，我们三个一起去就是找那个小雪豹，然后就我们拍了35天。我来去那里收着，然后明天大姐或者胡天是次丁，就是这样一天就只能去一个人值班吧。我们这个刚看到的那个是有一个垭口，有一个石头，然后就是这样位置特别好。我们达到这个隐蔽在这边，我们从这边上来的雪豹是这个后脉，然后我们从这边隐蔽在进去，然后这个它也没有阴线，不会花线。中午就它出去找吃的，就这样。2020年，这支摄影小分队合作拍摄的三江源野生动物摄影作品在上海展出。达杰告诉记者，很多去看影展的摄影爱好者对他们的作品非常感兴趣，通过这些摄影作品让更多的人知道他的家乡，知道这里的野生动物，他很自豪。达杰对摄影的热爱也影响到了女儿康卓。康卓7岁时在爸爸的指导下成功拍摄到雪豹画面，是当时全球拍摄到雪豹清晰画面年龄最小的摄影师。现在就读小学3年级的康卓放假时依旧会拉着爸爸一起去山上寻找野生动物的踪迹。这个达杰一同为康卓颁奖。今天早上现如今昂赛乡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开始拿起相机，用影像的方式向世界展示三江源地区的生态，牧民摄影师的队伍正在逐渐壮大起来。